虎。在天空上飞呀飞，往左搜，往右搜搜，我是恐龙时代五齿翼龙，耶、yeah! ！五齿翼龙爱说话。你们好，我是抓鱼猎手五齿翼龙，我一边在天上飞，一边打猎，超级酷！这样嗖的展开翅膀，嗖嗖，在天上飞着飞着。嗖的一下就抓到鱼了，哈哈哈哈哈！五齿翼龙，你真爱说话哎，什么时候打猎啊？从古到今，打猎都是少说话，多动手。又啰嗦，吵死了！我先走了。五齿翼龙，出发！五齿翼龙张开巨大的翅膀，一下子飞上了高空。没有恐龙像我这么能飞吧？哈哈哈哈！五齿翼龙，你没事吧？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我们的翅膀很薄，一旦撞坏了，再不能飞了，你不知道吗？哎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哎呦，真啰嗦，吵死了。哦，发现猎物，成功了，真棒！哇，那边又出现一只。五齿翼龙连续成功抓到了好多鱼，不过还有别的恐龙在海边抓鱼。看看我的爪子，我的名字叫重爪龙。用钩子指甲嗖的抓住猎物。哦，我的指甲。五齿翼龙嘴里装满了鱼，坐到了树枝上。哎，是五齿翼龙，他抓到了猎物，真羡慕他，我什么都没抓到。肚子好饿。哼，现在我来尝尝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要是跟他要一条鱼，他不会给的吧？啊哈，就用这个办法。五齿翼龙，你好。是重爪龙啊。哎，你好啊。你怎么那么会抓鱼啊？你既没有锋利的指甲，也没有牙齿嘛。我有这个糖嘴巴呀。等等，哎，那个，我听说你很会讲故事，大家都夸你呢。哎，我也想听听。大家都夸我。那我就给你讲一个吧。你见过霸王龙打架吗？我见过，两只霸王龙都张大了嘴巴，有这么大，天哪！哇，真有意思。不过你的嘴巴也好大哦。嘿嘿嘿，我的嘴巴是挺大的。你大张一次给我看看。哇，好大！再张大一点。比霸王龙还大吗？五齿翼龙，你的鱼真好吃，你果然很爱说话啊！再见！重爪龙，我的鱼。可怜的五齿翼龙肚子好饿，怎么办才好呢？
长长嘴巴的无齿翼龙，厚厚指甲的重爪龙。